做人别将我的容忍当成你得寸进尺的资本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人有美丑之分，心有善恶之别，山高有鹿林未景，水清无鱼心不足。做人又尽后，你越是迁就，对方反而越会得寸进尺，你越是让步，别人反而越是贪得无厌，你越是心软，有些人反而越是肆无忌惮。做人有时候你的善良里需要带点锋芒。做人别将我的容忍当成你得寸进尺的资本。人性本善，贪则恶之，人性本真，贪则狠之。如今的社会里，好人虽难做，然善先天有之。做人还是善良一点好，做事还是真诚一点好。世间没有真正的傻子，谁能比谁聪明多少，谁又比谁会算计多少，关键在于彼此在乎的情谊值得珍惜多少。做人不要将别人对你的容忍当成你得寸进尺的资本。做人别将我的容忍当成你得寸进尺的资本。俗语有云，人善被人欺，马善被人骑，因此我的善良里自会带点锋芒。在生活当中，有些人我是看透不说透，有些事我是看穿不说穿。别以为我傻，我只是太善良，真心待我好的我自会好好珍惜，虚伪做作的我定会早早远离。做人存善念，老天定有之。做人别将我的容忍当成你得寸进尺的资本。人生旅途当中，是你的别人抢不走，不是你的再强求也无益。做人你可以坦率大方，但得看对方是否是懂得知恩图报之人，否则你的一片好心将会白费。你可以善良真诚，但得看对方是否是通情达理之人，否则你的一腔善心就会被对方利用。做人存善念，自有福报来。做人别将我的容忍当成你得寸进尺的资本。我心怀坦荡做人，心存善念处事，我可以迁就包容，也得看你是否有情有义坦荡真诚。我不会无故疏远亲待我之人，也不会无缘亲近虚伪狡诈之人。做人我有情有义，做事我本分真诚。你若待我真七分，我必待你诚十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